一家の大黒柱を亡くし高林城に引っ越してきた俊一家の四姉妹。玉の輿を夢見る長女。那我们成亲吧。又来。働き者だけどちょっぴりおっちょこちょいな次女。儿子，儿子。上次大姐和张公子的事儿，都怪我太粗心。才色兼備、頑固が玉に傷の三女。如果你非要这么说的话，那我来就我来。おてんばなトラブルメーカーの四女。光天化日居然敢强抢民女，算哪颗小。そんな四姉妹に訪れる前代未聞の恋。三个大男人欺负一个弱女子，不合适吧？要饭的怎么跑到家里来了？身元不明的イケメン教官。你看你娘对我什么态度？是一个救了我命的流浪汉。身分を隠して四女に接近する王子。以后你就是我可怜妈的老师，你把事儿说清楚，你就完蛋了。老哥哥长得倒是挺好。四姉妹の恋はハプニングの連続。就是来咱家骗吃骗喝骗感情。それでも俊家の幸せ探しは続くのです。豪華キャストで送る最高に愉快でハッピーな時代劇ラブコメディ。我喜欢你。这辈子还要和我在一起。有些经过我深思熟虑。俊家はときめき盛り、四つ葉に咲く恋。